你知道吗？其实希望和悲伤都是一缕光，所以这一刻我会选择迎着光再出发。你呢？我知道最近的你有点焦虑，悄悄告诉你，其实在你觉得自己快坚持不住的时候，困难也快坚持不住了，所以你所经历的苦都会是未来惊喜的伏笔。关关难过关关过，但你要永远相信前路漫漫亦灿烂。在没有同行的日子里，我希望我们都能够让沉稳填满优秀，所以雨过天晴后，别说什么人间不值得。那些让你头疼的泥泞，那些你以为熬不过去的日子，终究都会变成过往，沉积在岁月里。而每一条走上来的路，都有它不得不那样跋涉的理由。我们遇山开山，见水架桥，所以乐观和爱才是生活的解药。山有顶峰，还有彼岸。在人生漫漫旅途中，万物皆有回转。在崭新的明天，热爱和众望终会殊途同归。而且你要永远相信，勤劳勇敢的你肯定会在即将重启的生活里勇往直前，在平凡的日子里绽放光芒，在美好的城市里熠熠生辉。让我们所愿皆所得，相约各自努力，终将顶峰相见。